获得洛皮纳瓦罗华尔街和反共派基站日媒，幕后是王岐山、彭斯。川普不会向中共妥协，新一轮川习会月底登场，白宫内部不同声音激烈到公开化。川普总统的首席经济顾问星期二说，美国对美中恢复贸易谈判表示欢迎，并称纳瓦罗近日针对华尔街高管的言论不代表总统离谱且未获授权。日媒社论分析，冲突的幕后是王岐山。美国副总统彭斯13日表示，川普特朗普政府不会在和中共的贸易争端上后退，让布库德洛说，我们正在准备背景材料，并且等待中国带着一些想法回来。库德洛说，希望能听到中方对美方过去半年左右时间里提出的要求有所回应。库德洛周二在 CNBC 受访时公开抨击了总统助理纳瓦罗近日针对华尔街高管的言论。他说，纳瓦罗所言不代表总统离谱且未获授权。纳瓦罗星期五在华盛顿智库战略和国际研究中心以经济安全及国家安全为题做了演讲，他在讲话中严厉批评了中国在贸易上的不当行为，称中国诚信有问题。他把督促美中结束贸易纠纷的华尔街高管称为未注册的外国代理人，表示他们所做的只是削弱总统和他的谈判立场，不会有任何好处。美国之音报道，库德洛对纳瓦罗的言辞批评再度暴露了总统经贸顾问间的分歧和矛盾。纳瓦罗和贸易代表莱特希泽主张对华强硬，而财长姆努钦和库德洛倾向于和中共通过对话谈判敦促其解决不当行为。姆努钦和纳瓦罗曾在访问中国大陆期间发生很激烈的言辞冲突。库德洛周二对纳瓦罗的批评令白宫内部对华贸易政策的意见分歧在公众面前曝光。莱茵师和 CSIS 中国问题专家张克斯 Christopher Johnson 都强调，美中间的贸易问题非常复杂，充斥很深的细节问题，不能指望两国首脑谈一次话吃一次晚宴就得以解决。阿波罗网特约评论员王笃然表示，美财长姆努钦对中共软弱，库德洛和姆努钦是白宫内部主谈派，而纳瓦罗和贸易代表莱特希则属于对华强硬派。库德洛此举令白宫内部对中共政策分歧公开化。1985年美财长努钦进入高盛工作，并为之服务了17年，同华尔街各方关系紧密。法广报道，马来西亚首相马哈蒂尔谴责高盛欺骗敛财，安华则更主张索赔。高盛被指深陷一马腐败案，多名高管在美国被起诉。正在新加坡召开的东盟峰会为批评高盛提供了国际平台。高盛股票昨天在华尔街惨跌 7%， 亚洲股市高盛股票今天继续下跌。据路透社今天报道说，马来西亚总理马哈蒂尔在周二播放的 CNBC 采访中称，高盛 GSN 在与该国国有基金一马发展 EMDV 的交易问题上欺骗了马来西亚、美国、马来西亚和至少另外四个国家，正在调查 EMDV 几十亿美元资金去向之谜。习近平与基辛格又中共老朋友和王岐山。日媒，美强硬派与华尔街现冲突。王岐山在幕后日本经济新闻11月14日发表社论称，为准备未来中美首脑会谈，王岐山从特朗普背后的美国政界、金融界人士着手做着准备。文章趁11月6日时，王岐山出席了彭博社主办的新经济论坛，与基辛格相谈甚欢。论坛上还有美国前财政部长、高盛集团前主席保尔森 Henry Paulson， 他访问中国大陆的次数超过了70次，基本都是应王岐山的邀请。他们是旧交。9月时他还曾在北京招待华尔街的重量级人物们，召开中美金融圆桌论坛，希望华尔街人士传达中国对美国金融机构提供优惠政策的意思。彭斯，美国不会在对中贸易问题上退缩。美国副总统麦克彭斯13日说，
在没有解决根本问题的情况下，川普政府不会在和中方的贸易争端上后退。让步如果中美需要冷战才能达成新的协议，那么就这样吧， cancel, be it。 他川普向我保证美国不会退缩，这位副总统在参与东盟峰会期间强调说，如果中方想要避免与美国及其他友邦开展彻底的冷战，就必须从根本上改变其行为。他们中方知道我们政府的立场是什么，他们知道总统的立场是什么。彭斯表示，我们正在寻求解决中方不公贸易问题的结果，我们正在寻求改变做法。彭斯表示，无论如何美国都处于强势地位，现在我们的对中关税达到了2500亿美元，这一数额可能会翻倍。除此之外，我们还能做更多。华盛顿邮报报道说，川普政府希望获得一份更加公平的新协议，阻止中方窃取美国知识产权，用仿造商品挤压美国市场的行为，并停止诸如货币操纵等削减美国经济利益的做法。阿波罗网灵异综合报道。